各位好，这里是优酷新直播《明星陪你看》。今天在我们直播间里面跟大家一起看了一个特别好看的片子，叫做《放学别走》。那今天来到我们这个直播间的是我们的两位主演，我们的李婷婷和姚池，欢迎二位。跟大家打个招呼好不好？好，来吧，我们看这样吗？对，都可以，可以。大家好，我叫李婷婷，我饰演的是方学正。啊，这是不是有点低了点儿？这边一个一个来都可以。这个，再来一遍。大家好，我在李婷友饰演的是方学。好，到我了吗？大家好，我是姚池，我在剧中饰演的角色是未来。好的，二位今天来了之后，要跟大家度过一个特别好玩的一个小时，跟二位来聊聊天。那要提醒所有在直播间里面各位啊，如果有什么想对两位演员说的，都可以多多发弹幕啊，多多发弹幕。而且今天的粉丝福利是会为我们这个礼物榜的前3名送出我们二位演员的亲笔签名照片啊，这些都是在我们直播间里经常有的福利。跟二位聊聊吧，可不可以用简单点3个词来形容一下对方所饰演的角色？我觉得李婷婷所饰演的方学，方学是一个像火一般的人，他是一个，勇敢，有正义感，有责任感的是吧？这3个词，对，可以，婷婷，高冷学霸光。光怎么理解？是平时衣服穿的很少？不是，就是对于方学来说，他照亮了我。啊，哇，都说的是很那个正能量的那方，有没有说？觉得对方那个角色里面初期也好啊，这个有讨厌的地方，能用一个词儿说一个。刚开始嘛，肯定都是关系很不好的，对吧？讨厌。我觉得在方学眼里，未来挺装的吧，应该。刚开始。装。刚开始。装。注意一下直播影响。装。但是我觉得这个都是开始的时候，毕竟都会有点小矛盾嘛。但是后来其实都慢慢变好了。二位是第一次合作吗？是啊，这个时候就不用再装了。来说说第一次合作，跟对方合作的感受好不好？啊，说实话，很开心。我们合作是非常开心的过程，因为他是那种世界上少见的和我一样神经的人。然后我们每天在片场都特别开心，像真正的同学一样。然后也在他身上学到很多，就是演，因为他演戏真的很棒。哎呦，可以的。谢谢。你们两个把这个装字形体会的淋漓尽致，你知道展现的。到我了。这个我得好好想一想。他刚刚说那么多好话，然后你说他的时候要想一下，这是不是不太好？他肯定是提前想好了的那种的。我得发自内心的夸一下。来吧。首先，姚池真的是一个非常好，非常就是他很就是他教他也教会了我很多，就是我以前是那种很多事情我不愿意表达，他是一个很愿意表达爱，然后很愿意赞美别人的人，这是我学到的东西。然后他拍照是真的挺好看的。你拍照现在也不错。我已经超过你了吧？没有超过我。没有。是吗？没有。你们两个互相吹捧是不是了？高一段。有觉得就是合作起来之后，跟最开始看到对方的时候，就是二位的本人的话，有没有反差之类的？就最开始看到这样一个演员，照片吗？还是看照片的时候也可以啊。就是最开始看到对方跟你演对手戏的演员是这样，然后演戏了之后发现啊，他不是这样，有这种感觉吗？你看我应该反差挺大的吧？还好。我看他的时候，我就觉得，比我想象中更有亲和力一些吧。看到他的时候是吗？对。其实我觉得他应该是这个反差很大，姚池应该反差很大，因为在戏里面他是特别冷的那种。你说角色？没有，我只是会有那种感受。那刚刚这个在待机彩排的时候，就是话特别多，叭一直在讲，就原来是这么活泼的人，其实是完全没发觉的。对，我其实我的角色还蛮不一样的。对，对，跟本人是不太一样的。二位最近有在看这个《放学别走》吗？当然。都在看是吗？对。有关注弹幕吗？弹幕我一般关了弹幕用投影看，所以我没怎么关注弹幕上有什么好玩的。我看的比较少弹幕，大部分都是姚池好帅神颜。少方很多夸方学的，很多夸方学，就是评论里面啊什么的。对，你们俩什么时候能停止？就是夸。好，会有看到这个弹幕时候会很少看是吧？有没有什么有意思的，或者让你们有印象的看弹幕之类的？他们说什么东西？因为弹幕很多就是。你们自己是没有多关注是吗？弹幕很多，因为有一些弹幕是我自己刷的，
真的吗？对，有一些当就是在开播那一天，然后我们在公司开了一个那种开播派对，说是派对，其实大家都在工作，然后他们就做宣传，该做宣传的宣传，然后我们就在看片，然后就拿了一个优酷的账号开了会员，然后就开始给自己刷。来来，我听听你自己给自己刷什么了，都写什么了？哎呀，姚池好帅，然后魏大好有魅力哦，有一部分是我，可能你看到了，有一个就是我，然后什么？那我也要去刷。什么放学别走，好好看，好有质感，好像电影哦。那我也去刷。我觉得你们两个真的特别适合演这个校园偶像剧，就是两个人在私底下也是那种青春活泼、特别可爱，然后特别爱耍宝的两位。其实你们知道，就是我们这个直播叫做《明星陪你看》，知道什么意思吗？就是会播一些我们放学别走的片段，然后二位陪着所有今天在直播间里粉丝一起来看，然后一起来聊天，可以吗？可以。来，这样我们先把第一段的 VCR 播起来，好吧？来。但我可能近视哦，看不太清。没事没事，你就猜就好了。行。哎，优美美。又是这个。无语。啊，这是做梦那段对吧？对。他的梦不是我的梦。我。是你的什么？哎，可以大点声啊，这个。导播老师，导播老师可以稍微婷婷说可以稍微大点声吗？他想自己也感受一下。啊，我是你的奶茶。哦，谢谢。这样。我俩当时演这场戏的时候都要笑疯了，就是笑到那种。重点就是哈。我是你的幽默美啊！我好恶心啊！好恶心。我怎么这样？不是，角色，角色，角色。你怎么知道？我就说嘛，你跟我说你俩在医务室的事儿，你妈呀，那复个毒还能收回来？这一段的时候弹幕超级多哎，这段时候弹幕超级多。弹幕主要说的什么？你有认真在追舞剧是吗？对，我当然要看了。对，不只是工作对吧？然后二位又好看，能不看一眼吗？我也是那种说官方语言比较大。啊，是这段是吧？嗯 ，OK， 这个段是我觉得大家有的网友留言会说啊，这个好像挺夸张的，但其实说实话，高中的时候大家那种思想都是很放得开的，然后你会天马行空的想很多东西。二位有什么高中时候做的特别觉得挺匪夷所思的事儿有吗？我高中时候，你高中时候有吗？匪夷所思的呀，倒还好，就每天傻傻的也行，我就没用那个词儿。傻傻，就经常上课的时候。就是然后这样说是不太好，感觉自己没事没事，也不是特别过分的。然后借着上厕所的名义，然后出去买零食，买什么辣条吃。这个很，这个太正常了吧？这个很正常，这还好啊。我就是可能我有一个习惯，就是我早上去上学的时候我会听歌，然后一边听歌一边对嘴型，就假装自己是那种流行巨星，然后就这样。就边走路就叭叭叭叭叭叭，然后别人看到我就会是，就我的嘴在一直动来动去，但不知道我在说什么，就会以为我是一个神经病，但其实我就是在对嘴型，感觉自己特别有气势的走路。对，因为你是听到音乐的，别人是听不到的，听不到是自己就是傻的。对，但我觉得那个这个吃东西的事好像大家都做过吧，比如说把书放在那个举高一点，对吧？因为高中的时候大家都长身体嘛，然后特别饿，然后在下面就不住的吃东西，吃完一口，然后还要假装匪夷所思，一露头，这什么问题？其实你压根就没想着，嘴里面一直嚼着东西。然后老师说话，你要点个头。对，还要点。大家都有这种经历，好不好？大家都有这种经历。哎，我有过那种例子，但不是在学校里面，就是去上学的路上。我们当时坐公交车会坐很久嘛，我们学校特别远，那有时候就真的很困，我有时候就想。但是是陌生人知道，但我是真的有时候心里想求求他能不能让我告一下，但真的没敢，但是每次都很想，真的很困，有时候就能不能借你的肩膀靠一下。你是不分旁边的人是谁，然后都是只要是有个人就好了，就让我靠一下就行了。那个时候他还是没敢，很怂了。对，有睡着过就是直接靠过去的经历吗？没有。但有那种在同学身上睡，然后就是起来发现流了口水。那个书包上全是口水，你知道就书上面也是，好多地方都有。那个时候都是经常做这种事儿的。刚刚这一段其实特别有意思的，然后大家弹幕发的特别多。拍这段的时候，好进行下去吗？因为你们两个都会笑场吧？会。拍了多少遍？能跟大家说什么？很多遍吧，我感觉数不清。可能从有光的时候拍到已经天黑了，然后我们一直在笑，就真的忍不住，因为。就是他怎么了？而且放学对我来说是真的很困难，因为放学是那种特别男孩子气嘛。然后那会儿我已经跟那个角色我觉得完全融为一体了。然后突然让我演个这种就又跳一下，你掰不过来，就很难掰当时。就他们一直在说服我，也说服自己，我是一个演员，我是一名演员，我是一名演员。放学是那样说，放学哎
你干嘛呀？然后那个优美美里面广告是就是我来说一下，就二位肯定不舒服，现场工作人员，比如说什么摄像啊、灯光老师什么的，他们都笑喷了，他们手都抖吧，我估计。这对你们有很大影响吗？导演能吃得住吗？导演还吃得住吗？没有人能忍住，那他还怎么导戏？他怎么来辨别这段戏到底过没过？就是他可能过来就你们刚那块，就是再改一下，就是这样的。然后是如何把它进行下去的？到最后是怎么成功的？是大家笑够了，还是笑累了吧？给自己洗脑啊！我反正一直也洗脑，就一直忍着，然后就忍过去了。我觉得我笑累了，我就要是不再笑了。要是每次他想笑场的时候，他一直在说，他一直在给自己洗脑，我马上要死了，我马上要死了。我就会给自己心里冲过，我马上死了，我马上死了，然后就。说悲伤的事儿，我能理解，就是让自己这个情绪稍微稳定一点。那个说的是不是太狠了？能不能稍微换一种来说？刚刚这一段是这个，很多人应该都知道，我们是 cos 一段那个广告里面优乐美那个广告。怎么？没什么，因为我觉得说太狠了。对呀、啊，那神经很神经。对，我就觉得让自己这个看不到下来，我就不用用那么狠的词儿吧。但我觉得挺逗的啊。这个二位刚刚在里面 cos 的角色，所以说我们今天就编导看到之后了，靠，你们俩又要笑场了吗？开始？别想别想，我要死了。我是名演员。对对，要想那句话，想那句话。他说我是一名演员，我说我要死了。好，可以了，可以了。好，那个这个有一个特别好玩的游戏要跟你们二位玩一下，因为刚刚我们看一段是这个 cos 的广告里面的两个角色，但是这个游戏很简单，就是我们会拿对方的照片混合着一些其他人的照片放在一起，但是看看你们能不能找出来，可以吗？我们第一个先把照片放出来好不好？来，哎，这不都是李婷婷吗？哼，怎么可能，开玩笑。下面是瑶池猜李婷婷啊，我看看，一三七八，哎，等一下，这个要稍微喊哦，不，一三七，对，应该是137，137，对、嗯，因为离得特别远，我刚没看清，对，是吧？反正我啥也看不清。137，还可以。这二位这个 cos 的这种形象，然后跟别人一对比，是大家互相看不出来，是因为关系不太好，对对方不是特别了解。别说出来了，明明是眼神美好，对吧？刚刚这游戏是我们热身，好吧，就是跟大家来展示一下我们不同的样式和状态，这样我们还有很多的陪看，先跟大家一起来看起来，好不好？好的，来我们播下一段，好不好？都是有的人就不是去接受采访，不知道是我是，简直就自取其辱。不了解情况，你别瞎说。什么不了解情况？我说的是事实，还不让人说了。这是什么？这一场我还蛮感动的。我小的时候好完全忘记了哦，这是咱们最第一天拍的一场，对吗？那个时候我爸爸就是那个，我一直说服那个人说，当时也经常受到同学的嘲笑。对，我记得当时旁边那个人一直在状况外，然后说：“哎，你看他不帅吗？”我记得，所以我从来不会在别人背后去。那你当时是很尴尬？没有，我觉得好厉害，原来这就是演员会有这种感觉，虽然也蛮尴尬的，说实话，但我心想，我说算是演员吧。像我一样学到，因为错的人不是之后那些伤害谁，就是没有办法演出对另外一个人，看他不美吗？你看他不帅吗？在别人背后造谣，并不会给你带来任何好处。至少我很感动。流言止于智者，请你们好自为之吧。请你们好自为之吧。我说完了。这是我第一天，谢谢。第一场戏是吧？不是第一场。但这场还拍了蛮久的。拍了很久。这段是，哎，刚刚我其实去看弹幕了。刚刚我们为大家分享的这段是那个播音的还是什么？是播音，是那个点那个广播台那段是吧？对。哦，我刚刚没看到。哎，这个事儿，应该算是在高中时期是特别特别浪漫的事儿吧？非常浪漫。二位怎么觉得？对。就是，其实我感觉我在高中的时候，我就经常想，如果我有机会去在广播台点一首歌，然后去说出自己心中想说的话，嗯，我觉得会是一件非常棒的事情，就特浪漫，我觉得。未来，干得不错，未来。二位觉得在高中时期遇到过浪漫的事，除了这种点歌之外，还有什么的能跟大家分享一下吗？高中，高中浪漫。高中浪漫的事儿。嗯，高中时期。什么？没事，让我想想啊。高中时期的浪漫，我觉得可能是，就是我在高中的时候有一帮，就是年级里面的男生和我关系很好，然后我们
就很虽然很丑很杀马特，但是我们打印了一排差不多的衣服，就是像对短袖队服一样的东西，然后每个人写上自己的英文名，还有自己的就是自己的幸运数字吧，嗯，然后每个人穿上不同的衣服站成一排拍一张照，然后大家都就这样特别傻。那是浪漫给自己，我说的是有没有就是像女生表达一种小情愫的，或者一定要是爱情吗？就反正同学之间亲戚也可以啊，亲戚我觉得友情友情就朋友之间这种也算是一种仪式感的浪漫，对我来说。你说这个我想到我在那个上学的时候，就是我们有一个群就叫阳光姐妹淘，哎，嗯，然后就是你上学时候已经有群了？对啊。啊，我们那时候还在用抠机。你是哪一年？算了算了算了，你说群的事吧。然后我们会上课、下课、吃饭，永远都在那个地方。上课就永远一起走一排，这样子，就五个很好的朋友，这样子。朋友是吧？嗯，对，那个时候好像都是挺黏的，吃饭也在一起，买零食也在一起。男生可能更过分一点，男生是上厕所的时候也要在一起，你要不要去啊？然后就一起。女生也会一起去的，一起约上厕所都会去的，会。对啊，男生都是这样的，手牵手，也不至于手牵手，就是，但是会说想去一个地儿的时候，男生就会一起搭帮结派的，然后就一起去了。对，其实再仔细想想，有的时候，在那个时期发生很多事儿，也许你不是故意做浪漫的，但是其实你的发生，它就变成一个特别浪漫的事儿了，对吧？对，就现在想起来回忆，对你们来说是去年的事儿，对吧？对啊，就是，对啊，对，是去年的事儿是吧？对啊，还是今年？今年年初的时候。就没多久，几个月前吧，也不至于去年。你这个臭，有一个特别好玩的事儿，因为剧里面那个大家会表达很多对这个李达莱扮演者是张航宇嘛，然后是我以前同事，我俩关系特别好，然后所以说我也会特别喜欢看这剧，就是这个。然后好多人都说李达莱特别欺负人，看着很憋屈，然后有人发消息说放学别走，看得很憋屈，说想打爆这个李达莱的头。打爆。对对，李达莱是看不起这个，看不起那个，普信男一个看得气死我了啊！两位有没有什么这个吐槽或者还击的？对那个里面的人物的还击的，想接接气的可以在这说说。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的视角不够客观，就是其实我们演的时候，我并不觉得，其实我觉得他把这个角色演得还蛮可爱的啊。对，其实我们在旁边看的时候，虽然他做的事情是非常过分的，嗯，但其实他处理的方式还是蛮可爱的。他对，就作为一个演员，他的处理是很可爱的。嗯，对对对，表现是很可爱，但是他如果说是表现这个人的话，其实他已经算是有一点校园欺凌的这种感觉在，哦，是他其实是在做这样的一件事情。然后他在剧中也不算是一个正派的角色，他其实相对来说是一个反派的角色。对。我想想我以前上学也做过一些不懂事儿的事，就是因为那个价值观还没有完全形成嘛，对对对，就慢慢的知道哦，以前做的那些事情是不对的。我觉得那会儿有时候比如说就像有时候小男孩会没事就调皮拉一下女孩的头发什么，他不知道这样是不对的。对，而且在都有一个成长的过程，我觉得是这样子。而且就是在初中高中的时期，就是其实大家经历一个叛逆期，大家会有就是不知道从何而来但发泄不完的怒火，然后就会有一个倒霉的人，他可能没有做错什么事，然后他莫名其妙就成了受害者。所以其实对于这样的人来说，他们的所作所为是非常不公平的。然后我觉得其实就是对于这样的人来说，他们更需要的就是教育。我觉得需要教育上给他们更多的引导，需要让他们成为一个更善良的人，更包容的人。因为其实可能他们所针对的那些人只是和他们不一样而已，但其实没有什么问题，大家本来就应该是不一样的。对对 对, 对，其实我说实话，因为我对看的时候，因为是他扮演者这个张航宇是我特别好的这个同事朋友，所以我看的时候是没有那种特别客观的，因为跟他太熟了，你知道吧，那种状态不一样的。二位有在这个生活里面就是以前上学的时候会遇到过校园欺凌的事儿吗？有遇到过吗？我在上初中的时候，就可能我不能，我不是，可能他没有严重到校园欺凌，但我在很长一段时间内是被孤立，然后没有朋友，然后可能大家见了我之后就跑，然后可能我有两个朋友从来没有放弃过我，然后和我一起和外面的人对抗着。就是我在那段时间其实我很孤独，感觉自己就像班里面的臭拖吧，就像垃圾堆里面的东西，然后没有人愿意和我玩，然后大家都很讨厌我。其实这种感觉是非常难受的，然后我非常清楚那种滋味，被别人恶语相向。然后在我经历了这些之后，我在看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其实我会还蛮生气的。对，然后我会就是在我上高中初中的时候，我再见到有人去就是几个人去针对一个人或者去把他往边缘推的话，我会去很不舒服，我会很不舒服，我会说他们这样不对，没有意义，以为自己很酷嘛。
你后来是如何度过这样的难过的？是一直在心里面默默重复他们是嫉妒我的美？不是不是，其实我在上初中的时候，我和他们不一样的地方可能是我当时很胖，然后我可能相和别人相比我家的条件比较差，然后我可能有点邋遢，我很高很胖，坐在最后一排，但这然后可能我的性格有点奇怪，我不是和每个人一样的性格，然后大家就觉得我是个奇葩，很讨厌我，然后可能跟我的朋友说，就说你不要和他玩，你不要和牛俊玩，你离他远一点，跟你说，然后跟我自己就会说一些，就是什么，就是说你知道吗，其实大家见到你就会跑，大家都很讨厌你，就是说这种话。但我听到这些话之前，我是真的把他们很当朋友的，然后我可能比较钝吧，我听到这些之后，我才意识到原来我一直以来觉得自己被排到最后一个，然后我觉得自己没有存在感的原因是因为大家其实都很讨厌我，都不愿意接纳我，所以那段时间非常难过。但他的转机可能就是我减了肥，因为我姐姐要结婚了，然后我想在她婚礼上看起来不给她丢人，所以我当时减了肥。但其实就是作为一个胖胖小男孩没什么可丢人，这只是我当时的想法。当我减了肥之后，整个世界都变了，我觉得我自己内心还是那个样子，但所有人都变了。我觉得是他们不应该找一个这样的发泄口，他们不应该在别人身上出气，他们应该学会善良。我觉得我没有问题。其实你不应该，不用把这个心态，因为当时年纪小，可能扭不过来嘛。其实喜欢你的人和不喜欢你的人都会存在，我觉得很正常呢。你看刚刚大家给你留言的抱抱，然后这个，想一把抱住你是最棒的，别管那些人，我们都爱你，就是留言里面都在支持你。其实这就跟人生是一样的，就是有的人会不喜欢你，有的人会喜欢你啊，就是自己要是太在意的话，反而就但我觉得对于一个初中生来说，就是这样程度的不喜欢，这样程度的针对，可能这个是，而且除了我之外，会有更夸张的现象。其实这样的东西对他们来说是非常残酷的，他们没有强大到可以接受这些，他们只是孩子。可能欺负他那些人也是孩子，会有人帮他们辩解，但他们也只是孩子，他们没有义务去，就是替那些人成为他们的一个受气包。所以我觉得，就是教育，我觉得需要去引导这些孩子去往更善良的方向发展。OK， 明白。原来你还有这样的经历在里面，婷婷有吗？之类的。我从小到大都属于那种就比较皮，然后也学习成绩也不好，然后可能那会儿我们那会儿大家被输出的价值观就是你得跟学习成绩好的人玩，然后就是也是有被孤立的感觉吧。但是现在不会了，就不会那么在意。也是我考上大学的时候，甚至以前的同学会觉得啊，李婷婷你怎么会考上这么好的学校，你是不是花钱了，他们会这样觉得。这很烦，他们会这样觉得。然后但现在的我怎么说呢，我现在不在意这些东西了，我觉得就是自己高兴最重要。因为他们有些人就网络那些评论，他也许有时候他骂我，就会觉得他也许他自己现实生活中他并不幸福，他只是想发泄，那我觉得你发泄吧。我仍然，你不会影响我的生活。但如果你发泄之后了，你自己能生活得更好，我也挺开心。其实对恶评我觉得这么看其实挺好的，首先是先别影响到自己，因为没必要。就一个事儿，十个人有五个说好，有五个说不好的，很正常，就没办法去辨谁好谁不好。但是一走心了就觉得挺郁闷的。感觉二位好像说的有点深了，感觉最开始的欢快劲儿怎么突然间变得少了一点呢？我还是让整个氛围欢快一点，欢快点好不好？我们看剧就最欢快了。这样我们把下一段播起来好不好？跟大家一起看。我怎么也没想到方学会对我说起这个。要不要来我家呀？这样讲，方学邀请我去他家，竟然邀请我去他家，这内心戏好足啊！我跟你说，未来是个内心戏非常足。形象不能崩。他这个地方从这一集开始全都双视角拍的，对，双视角，你的视角和我的视角，对。你是我的好同桌，给我学习帮助特别大。好同桌，好。去方学家到底穿哪一件呢？蓝色显得沉稳，不过好像有些沉稳过头了。红色能中和一下我的气质，但也有点轻浮。干嘛呢？啊，臭美啊？没，收拾衣柜。是要去小学家，不是该穿什么啊？
叫我和程静。但是吧，我俩去不了。哎，因为我俩要去看拳击赛。哎，这点不错啊。看来就剩我跟方旭两个人了。真的，你别管出什么差错。这一段特别有意思的是，大家说是这一段里面会反转很多，然后会结出很多的表情包，所以我们下面玩一个好玩点的东西，游戏也好，我们会给你们二位看一些表情包，然后你们从其中选三个来模仿一下，好吧？一人选三个吧。一人选三个，先告诉我号码，好吧？每个人要选。我选第一个。一啊。然后还有那个。婷婷是一和。奥特曼。奥特曼，那就是一二三四五六六。还有一个啥？一六。再选一个吧。二吧。二这个有点难度吧，因为我看不清楚就行。那你看不清楚二吗？二这个难度相当大。那个倒数第二个，倒数第二个，倒数第二个翻白眼是吗？对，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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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你是一个好人，好人一生平安。好人一生平安。等一下，说到好人一生平安，嗯，怎么了？好，还真的是好人一生平安啊，可以的，放一杯的。这个要是选哪三个？我的话，我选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第五个吧，挑战自己。三四五是吧？对。要我觉得你再大胆一点，选二四五怎么样？我觉得二其实挺难学的，要不给大家来展示？可以啊，二四五。二四五可以吗？没问题。那这样，那我们先从婷婷开始吧，好不好？先婷婷，婷婷是一几来着？一六七对吧？一六七，第一个是尔康。啊。尔康啊。要定个两秒钟，给大家拍一下；定个三秒钟，给大家拍一下。第一个啊，要拍，这因为摄像机拍你，你这只能零点一秒，也要做成表情包的，大家会截图也要做成。只能零点一秒，那可以零点一秒，反正我们可以截图。哎，你刚刚做完了，哪有那么快啊？嘘，下一个，六啊，这样蹲在这儿，大家赶紧截图啊！大家赶紧截图啊！啊，六，然后就是白眼，白眼七。哎，能不能你能做到把白眼全翻上去吗？全翻上去，那不是人挂了吗？全翻上去，能翻到哪？你看我能不能全翻上去？那个黑的很大，那个黑的很大，但是那个姚石是可以的，他那个基本上全翻上去了。那怎么能全翻上去？你试一下。我翻上去不就挂了？我好像弄不了，这个会头晕。偶像包袱。我没有偶像包袱，我还有像。这能翻上去，翻不上去吧？哎，可以可以，不错不错。可以可以，哎，你翻啊！连摄像都干什么？吓死我！哎呦，我眼睛翻得疼。哎，应该我们三个人一起就这样采访。就一直这样从头到尾。好，好，那么试一下，试一下，试一下。来，我们说一下，我说三二一，咱们一起说开场白啊！三二一，好，各位好，这里是优酷新直播，明星陪你看。嗨，大家好，大家好，我们是放学别走剧组的姚池。大家好。哎，你太，他没翻，就他一个人没翻。我翻就这，这是我的极限。你少来，你刚刚是直视的，一点没翻。有点心机又如何？行行行，女孩我们让着的了啊，女孩就是就是，女孩让着。我不，你不呗。姚池选的是几来着？那个二四五，二四五，二四五，第一个二就蛮难的。啊，嗯，要定十秒，有点怯的那种感觉。Yeah， 是这样子吗？嘴角不允你，嘴角可以再调一点点，再高一点点试试呢。我感觉我像千瑞珍，这差不多，差不多可以的，可以。这是二，这是二，这是二，然后是四，是吧？四这个小可爱了。四十，他好像是靠在什么地方？他是脸靠上去的，好像是对。那还得闭一只眼睛，一只眼睛。这个对姚晨是有点难啊，没有二做的好。五你自己本尊了。我当时到底听到什么消息，做出了这样的表情？啊，这个是很像的，这是相当像的。毕竟是他自己。对，这可以啊。大家还要满意，不满意的话可以 Q 弹幕。不稳。哎，我们能看自己吗？可以啊，可以啊。看一下，可以。今天上镜吗？看一下。你们可以看里面，为啥没有我呀？啊，因为是实时直播，因为刚刚那段播过去了，马上会切回来到你的。哎，可是还没有我，什么时候能有我？他也太慢了吧？为什么没有我的特写啊？你自己说的，你就零点五秒。好，大家可以多发弹幕啊。然后刚刚是特别好玩是啊，要特写是吧？
导播跟导播说要特写，但是你刚刚那个时间太短了，导播时间没法切到。但是我觉得那个，哎，如果特写显得脸太大就算了。真的。再给你们机会啊，下面会有一个特别好玩的事，就是二位用拍立得给对方拍一个里面角色，给对方的角色拍一张这个表情包，好吧？而且要跟大家说，对，对，一定要拍对方角色。然后，而且这个这一张这个这两张的拍立得会送给我们今天在粉丝榜的榜一的这个朋友，哇，好不好？加油！就送给他，而且是我们二位亲笔签名的，这样。我在想怎么去弄这个，我觉得是你给对方来设计吧，但是是设计对方这个角色里面的那个性格的状态，可以给他选一个。那他得，或者你俩自己决定，就给对方本人设计也行。本人呗，搞点高难度的。那行啊，那都听你的，因为这是你的场嘛。搬一个腿，来吧。对，你给对方设计，对方一定要满足你的条件，然后你想怎么拍怎么拍。你确定这个姿势吗？什么姿？你这样下树杈你可以吗？酷酷的。哎，这哪里酷酷？直接按就好了。酷酷，他快不行了，你这张加快点儿。哎，按哪儿啊？这个。我刚刚是在。可以，感觉应该还蛮酷的。我也觉得。你就这样了，就这一张了，是不是？对啊。冤冤相报何时了？你想想，你那么难为他了，他如果不还回来点，我觉得有点不太好。他是个好人，好人一生平安。笑笑，微笑一下就好，才怪。哦，微笑一下可不好吗？不行是吧？好，什么微微一笑很倾城，不行。你这个角度吗？要酷，要酷啊，要酷。酷美帅。你想想，他刚刚让你多酷，他刚刚也很酷。你这样就是像动自己的鼻尖，就做这样的表情。我想那个环节重新来。可以啊，我没关系。就这样，但还好，很拽的那种感觉。你要心里面默念潜台词，我很拽。这样吗？对，很拽。嘴巴要这样张开着，哎。往旁边歪着走，快！你要答应我的要求。那他待会儿能不能重新来？那你要问我刚刚那个太简单，我为什么对你这么好？你要这样子啊？那好吧，你就这样就好。好，可以这样吧，这样。哎，我也想再接下这样。哎，为什么下跪啊？来。不要这样，你别离我这么近好不好？显得脸很大。不是，到底是他给你设计还是你给你自己设计？这明明是他的时间好不好？刚刚你说你来你下个树杈，他什么都没说就树杈了。婷婷，咱们是不是有点欺负人家了？但我觉得挺好的，女孩子就应该这样，你知道吗？对啊，来啊，没关系。对这个照片有要求，我作为一个摄影师，我看了很开心。可以是吧？那你觉得行就行，反正你们拍的啊。刚那瞬间非常搞笑，但我觉得很好。对，哎，如果我们觉得好看，能不能自己拿走？一定要送给榜一啊！已经答应人家了，这一张待会儿才能看到，这一张给大家看看，这张给大家。感觉像喝多了，很酷。这张拍下来了吗？这张很像那个。哎，我这个什么时候能？来吧，让我签个名啊！对对对，两张都要签，两张都要签。哎，那张呢？被你们弄哪儿去了？在他手里啊，在手里。捂热他，所以想看一看是吗？对啊，差不多了应该，不是捂热的吧？是扇风就好了。哎，可以。除了上下比例不是，那个头上面控制。这笑得太蠢了，算了，无所谓。其实已然这样了。反正这两张送给我们榜一。然后那个别人一直刷评论，我不想要李婷婷的照片，太丑。谁想要这样的？很酷。来，你们俩继续签名签上去好不好？我这个太无语，天哪！你看一下，还不错，我觉得很美。你觉得哪里不好？我觉得超级可爱，挺好的。对啊，特别好啊！谢谢你，好人生平安。我认真看，其实我认真的说，很憨。哎，这种好哎。对啊，就很大家肯定会喜欢这种的。送你。那我马上冲到榜一去，马上冲到榜一。哎，在哪签名？就签那个底下就行。OK。想要是吧 ？OK， 想要，然后可以看看我们这个礼物榜里面，我们送给榜一，然后前三名是由我们二位的这个亲笔签名照片。我的姐姐们在不在？冲一下榜一，把这张照片要回来。第一次又来的演员说，为了不送出去，自己冲到榜一，把它拿走了。笑死！第一次啊。可以，大家想要的话就千万别给他机会啊，不要让婷婷自己拿回去好不好？大家加油咯，大家加油啊。那我们继续陪看好不好？我们先把陪看走起来，来来来。收。好多人想要。喝点水吧。这个杯子贼无语。你们
家，你们家挺特别的，挺特别的，是吧？是吧？天哪！快来个人救救我吧！未来来啦，欢迎欢迎啊！路上累了吧？路上累了吧？你看，这家里，啊，要不这样，阿姨带你去外面转转，咱去买点东西。好啊，好啊。你确定啊？我们家附近没什么可逛的。没关系，阿姨，你想去哪儿？保证是你没去过的好地方。然后带我们去了两元店，多么惊奇的画面啊！全校的男神未来此时竟跟着我那朴实的妈妈来逛两元店。未来，怎么样？没来过这种好地方吧？走，跟阿姨进去转转。你妈好实在，你太尴尬了吧？这个时候，对，太伤。逛街逛到这儿，但是两元店里面真有挺多宝贝的。我们当时去的时候，好玩的那种 LV 都是大牌。他那个翻香奈 LV， 看，我来你家买东西。大姐，我这两块钱，你给我讲半天才便宜一块钱。这么难说话呢？你再这样，我以后不来你家买。是吧？我出去了，才便宜一块钱。为什么每次给我们看的片段都这么囧啊？怎么那么美美的呀？这种不挺好的吗？这拍这段的时候是好玩吗？因为是前面的场景、后面场景都很好玩。一个是在这个家里面的那个特殊的环境下面，对吧？这个还有是两元店，对吧？这个二位觉得当时拍的时候有什么好玩的事跟大家说说？里面有很多很野生的东西，就是像那种就是你没有办法去考究它矿泉质量那种望远镜啊啥的。你当时还买了吗？对，甚至都没见过有些。对，特别神奇。然后哦，对，有这么大的打火机，就是超大打火机在那个。那也是两元吗？对，也是两元。这店在哪儿？我去，咱仨再去逛一逛。你可以坐飞机去青岛，然后具体地址待会儿再告诉你吧。嗯，那机票钱可能会买兜子东西了，是吧？这一段是很好玩的，是因为，现在好像市面上很少有两元店了这种店了，因为整个。我不知道你们整个设计的这个年代感应该是在2000年的，对，2009年左右啊，2009年，2008、2009对，是2000年这个前后左右的这个时间段里面，对那个时候你们还有什么太多过多的印象吗？因为那个时候还也有杀马特了之类的，你们都有什么印象？杀马特，我就是，虽然我外表不杀马特，但我的 QQ 空间签名永远在换，我的签名一直就是每天要换5次，然后都是火星文那种。你一说，我想到我今天早上还看了一下我的那个 QQ 的那个签名，就是打开，就是我从2015年开始，很小时候觉得自己人生很酷。啥什么事？人生很酷。2015年的时候，那个时候所有人的名字都什么什么黑苦咖啡啊，寂寞什么一个人的夜好冷谁懂，就是这种东西。哎呦，你看他记住这么多，真的。大家都叫这种啊，就是信手拈来，随便一说就能说出各种那种符号啊。对，符号 T E L， 然后觉得自己特别酷。对，因为大家都看不懂，然后以为自己特别时尚、特别潮流。说拜托啊，这是非主流，你懂吗？就这种感觉。哎，你刚刚那个状态是很非主流的状态啊。那个叫什么家族？那个当时有什么叫爱的家族？二位刚刚也提到了这个火星文的事儿。火星文我不知道今天在直播间里面各位到底知道是什么，让跟你们玩个游戏，我们会下面会放几段火星文，然后也让大家如果没不知道这是什么的话，也让他们来见识见识，然后你们来猜到底写的是什么，好吧？好的，这个有老经验的可以来第一段啊，大家可以跟着一起猜，好不好？跟着一起猜，看看这说的是什么啊？这就是我们所谓的火星文。留了很久的头发，能不，能为，应该是位子，能为你说剪就剪，爱了很久的你也能说忘说忘就忘，对，应该是对的。要那种对的对的那个感觉来说，留很久的头发，能为了你说剪就剪，对，爱了很久的你也能说忘就忘。对，一定要那么拽拽的，对，拽拽、就是哦、怎样？拜托，看不惯我们非主流吗？就是、对啊，我们觉得我们很酷。对啊，第一段，第一段可以。对啊，你有充黄钻吗？啊，有啊，红钻、绿钻、紫钻我都有。哇，你好厉害啊！对啊，哎，你们还记得还要挂那个时长，就是谁的太阳更多一点？对，还有那个 QQ 秀。啊，对 ，QQ 秀还有。对，当时我没什么钱，觉得自己很惨。我都是不吃饭的在搞这些东西。我当时是因为没有 QQ 秀，所以是2015年的写了一个人生后悔。
我记得我当时小时候一周只有2块钱零用钱，然后留着买辣条，但是我又很想要那个葱钻，我就很羡慕别人，我就想我赶紧长大，我要自己赚钱，自己赚钱充个 QQ 秀是吗？充个钻，我财富自由，QQ 秀自由，充钻自由，对。哥，这是第一段，第一段是这个姚石猜的，第二段婷婷你来猜一个呗。好，我看不见。我们来看第二个，我真的看不见。要不要往前一点？要不你来吧。这个环节让给你，但我来说，你来读好不好？第二段，你来，就是你来用那种非主流的状态读出来，可以？可以啊。你永远是我的最爱。谢谢酝酿的状态。你永远是我的最爱。嗯。不管爱你有多难，我的心只想属于你。但想想我们当时，你别在这儿岔开话题，赶紧。没有，我要认真的就演好，对不对？好。那我先研究一下。不用，你刚刚那个做作的状态已经到位了，你知道吗？我现在有点忘了，你说我们小时候说一个喜欢，就是表达爱是什么样子的状态，我其实都不太记得了。你小时候跟别人暗恋就是表白过吗？这样子？上个世纪20年，上个世纪1920年，没有哎，我们好像会正儿八经说吧，但是过去时间太久了。其实我也不记得了，就是其实那会儿我们不会那样非主流说，我们自己是很认真的，对吧？对。自己说的时候是很认真的，但是我觉得别人看的时候应该啊，我那个时候演一个，你的初恋，你永远是，我的初恋，我的初恋50几了，不是你真的会那会儿是这样的状态吗？就是那会儿，我想想我应该什么，应该是，你永远是我，这还是很做作呀，应该学不出来的，应该就正儿八经说的，对不对？要不你就正儿八经以你现在状态跟大家说一下这段词儿吧。你有那个文本吗？来。近一点的，你永远是我的最爱，不管爱你有多难。我要认真的说，你认真的试一次吧，或者你感受一下那个时代，然后跟他说。3、2、1 ，Action。你永远是我的最爱，不管爱你有多难，我的心只想属于你。哎，你还别说，是挺对味儿的，就是没有觉得做作啊。对，对啊，就是很真诚的说，就很真诚的，只想属于你，你永远是我的最爱。这个后面做作那个停下，我做作那个打住。他想到方学，你放开自己的时候说的时候是啥？就是念诗的那个什么交响辉映。交响辉映。对。很可爱。你永远说。这是第二段，来，下面来播个第三段，好吧？来。叮。这啥？这个啊，这个很简单啊。喜欢就是一棵树，张开了手去。你这有种。我觉得第三题归你了吧。不阵风，有孤独，有点有点孤独。喜欢就是一棵树，这说的太牙碜了，对我这我来说的话。这个我觉得这个要用那种台剧的那种感觉来说。你试试吧。喜欢就是一棵树，张开了手去捕一阵风，有点孤独，有点。我做到了，但是因为我觉得可以把港台腔再融入进来，我可以试一下。加油！你来喊3、2、1 action。3、2、1 action。那喜欢不就是一棵树喽？哦，张开手，去捕那一阵风，有点孤独哦，而且带很酷哎。大师，太牛了 ！Oh my god！Oh my god！你看我才是真正那个年代的，你们都体会不了。手太痛了，太牛！下面再来一段，来最后一段好不好？最后一段，来吧。这一段一定要婷婷来，好不好？好，你给我吧，我也来。来这一段说。我看看啊，这儿。哎，这不是猜的是什么？不是因为这首歌吗？不是因为情，我才想你。但你不能用歌来唱啊，你就要用。最真实的那种，有点像。为什么不行？那这样这个男生会觉得我很特别、啊。哇，那是傻，不是特别好，就觉得你疯了。向你表白说，因为你是疯。为按你的想法来，我跟你讲，今天导演不限制你，今天演员自己发挥。来，我感受一下。文静一点，我现在好傻呀、啊。我估计你回不去了。都是因为你的原因，我感觉你把我带很疯癫。现在，平静一下，平静一下。你想他那句话，我要死了！快开唱吧，我已经迫不及待的听你的演唱会了。要你想让我怎么说？
都行，按你的感觉，你觉得最好。我吗？不是，不是因为寂寞才想起你，是因为寂寞时想起的只有你。说就这么简单吗？跟我想的好像不太一样啊。对，因为我是男的，就我不喜欢这个男生。我说，对啊。那行那行，我就放过你了，好吧？让你用这个，我觉得这个瑶池可以来一下不一样感觉的，就这个，不是因为寂寞才想起你，不是因为，是因为寂寞时想，不是因为寂寞才想起你，只是寂寞时想起的只有你。哎，但是你那个起伏没太大，没有过度，没有，就胡来吧，乱来吧。OK， 行，我觉得大家至少从这一段里面了解到了一些。怎么还有啊？下面这个算了吧，下面这个算了吧。再见，算了。下面这个算了，但我觉得至少大家知道那个时间段里面，我们 QQ 的这个留言里面很多都是这样的文字。对，这就是大家的心事，大家说话吐出来就是这样的字。对，就是这种感觉的。对。我们现在继续把我们这个陪看一起来播起来，好不好？我们下一段 VCR 好不好？边看边聊。我会觉得00年代就是一个充满恋爱气息的年代，就是感觉空气中的空气，所有的气氛都是未来学长，你找我都是甜蜜的。嗯，那个时候的剧啊什么的也是。对，你要点00年的时候，那你才多大？00年代嘛。啊，零零年。我两岁到12岁的时候。欢迎今天的湘江之声。希望湘江中学的老师和同学们都能够远离病毒，保持好的心情。啊，这点歌那段是吧？有位同学匿名给高四一班的方学点了一首歌。哇，这段我还没看。这个我真的觉得很甜。对，这个很甜。老师都笑了。为你做不可能的事，好听的歌配上这个好看的人、好看的画面，这感觉真不一样。为你失去理智，为你解释，为你停止，为你做不可能的事，为你弹奏所有情歌的句子。有那个今天在里面，这网友说留言说，以前我们也玩广播台，也试下点歌，看来他的年纪。主任怎么流血的？好怀旧，这段其实也让大家印象比较深刻。但我觉得，既然你们二位来了嘛，就有很多东西要考验二位。你们表现能力也很好嘛，所以说下面这个考验你们的就有点更难一点了。刚这首歌，为你写诗都会唱吗？二位都可以吗？嗯，会唱一点点。别纠结这个了，别纠结这个了，好吗？反正都要送给人家了，你知道吗？天哪，是我的黑照。那个为什么说提到这个为你写诗这个呢？我觉得二位都是来自不同地方，其实大家都是来自不同地方，可不可以用自己家的方言来唱这首为你写诗？可以。可以吗？用方言哦。我不会唱，我可以念。这首歌你们唱不了，就是这个。就是我可以为你写诗。你咋唱？咋唱？为你写诗。我要用武汉话念吧，也会很有意思。那也可以带那个歌的节奏来。对，可以啊。来，给二位歌词。但是我很久没有说武汉话，可能不太标准。如果有武汉的朋友，请不要对我太严苛，好吗？来吧。爱情是一种怪事，我开始全身不受控制。爱情是一种本事，我开始连自己都不晓哦，都不是为你。哎，要全部念完吗？也不用再念两句行了，我觉得可以。为你我遭了，为你我遭了太多的臊事。第一件事就是为你，哎，你们听不听得懂啊？基本上听懂，看着词儿能听懂。你不看词，来，你不看词，你说一句。第一件就是为你写诗，为你写诗，为你静止，为你做不可能的事，为你我学会了钢琴和写词，为你失去理智，为你写诗，为你静止，为你来你来说。完全能听懂，完全能听懂，可以的，可以的。对，但是有人说了，你我武汉的，就是觉得你说的不标准吗？来，药师来了，来一个不标准的陕西版。来，爱情是一种官司，你笑容是唯一种子，
你爱情是一种本事。哇，我也想学陕西。你在我心里什么位置？为你我做了太多的傻事，第一件就是为你写诗，为你写诗，为你镜子，为你做不可能的事，为你我学会弹琴写词，为你失去理智。还行，只是你不觉得那个要是在说话的时候，就是念这段词的时候，你就特别想配一个那个油泼面，边吃边听他来说这一段。我因为我是来自那个厨师世家，所以你可能知道，就是我的嘴里有一些油泼面的滋味，说了出来。你们两位是不是以为今天对你们的考验就是到这个已经算是高潮部分了？就是对啊，还有哇，有啊，下面这个更厉害了。下面各位，今天各位在直播间听好了，下面是你们点歌的时间。你们发上来是什么我们就唱什么，我说到做到哦，各位发上来只要他们会唱的话。我想唱我害怕鬼，在有没有听过？也可以，你可以自己单独唱一个，然后在大家点的时候我们再选一个，然后再给大家唱一个。可以，我害怕鬼，大家有没有听过？对，我听过。满足他的愿望就给他点这首歌。鬼会让我们啊，我不害怕人，让我的泪淋淋的，是这个，是这个。对对对，要帽子要反戴着唱。我觉得我们应该可以成为朋友。那个大家可以哦，哎，已经有人发了《夏日奇迹》《下雨天》《快乐星球》。快乐星球，快乐星球，快乐星球咋唱？什么是快乐星球？啊？什么是快乐星球？哦，这样吧，这样吧，这样，你们俩谁先唱？唱啥？因为大家现在在点啊，我已经跟大家说，大家现在全部都在点歌，你知道吗？那我们是不是得挑一个？你可以挑一个，如果这样，婷婷你要先唱的话，你就可以先挑一首，在这里面选一首。你先挑吧。我觉得你会唱《夏日奇迹》吗？会一点吗？不会。你可以跟着我一起哼一点。我想唱《夏日奇迹》。好，你想唱《夏日奇迹》？OK OK。放开那些烦恼，青春充满荣耀，流着眼泪奔向风暴。哇！陕西话变。但是我们永远的在烦恼，什么突然不会说话了？咋是个这想的？哎，我觉得可以改成这样，很适合哎，改成陕西话。哎，他那个 rap 部分就是。这一切都是个未知的问题，你不能认输，也绝不能拖哈气。哎，不对不对，要快变味了，变成了一种奇怪的风味。那些不可思议却好，对，挺好的，挺好的，我觉得挺好的，我觉得很有意思。对啊，很有意思啊，相当可以。那个婷婷，你选哪一首？我。对。我喜欢你们，请大家就是。手下留情是吗？不是，他们没有说要唱歌。他们说哈哈哈，等一下，唱歌点歌是前面，可能没有人想听。点歌在前面，不是，他们都是一样的歌，应该是他这个是有一些延迟的，对对对对，因为我们时间是不一样，大家看到我们时候要延后大概十秒左右的。但是他们都说这我不会唱这首歌，下雨天是什么？下雨天了怎么办？我没听过，我只听过黄梅戏。黄梅戏，哎，刚突然不会唱。有没有你？我喜欢你那么年少，不会唱。你怎么不会唱？不是你的歌吗？哦，但我忘了。我害怕狗。五百，你想唱五百吗？五百，永不失恋的爱。你能选出一个吗？我都不会唱。那这样吧，我所有的歌都只会唱一两句。那你就按你自己的思路，你想唱什么给大家唱什么就 OK 了。但是加点难度，就是中间唱一句，然后变成武汉话，唱一句变成普通话，可以吗？或者你会什么方言都可以用。我不会唱歌。那你就来一个配乐诗朗诵，你看可以？可以啊，诗朗诵，你想朗诵什么？可以，那就我就那首歌就好了，就是我不害怕鬼那个词儿，你不记得住？我也不记得。姐姐，你是来砸场子的吗？我害怕鬼，用武汉话说吗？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那你把那个词给我呀。我不害怕，我去哪儿给你找词去？哦，你这里不能那啥，对吧？我去哪儿给你找词去？哎，好好看呀，这个画面，是美颜了吗？我们没有哎，啊，全部都是大素颜，然后全部。我也没有化妆，然后没有化妆也这么好看。哦，行。能不能说点实话？你搜到了吗？用武汉话。可以。那武汉人不可以骂我。不会。反正我已经四五年没有说了，不要这样子针对我，好吗？不要这就是喽。对啊。我害怕鬼，但鬼未散我分毫。我不害我哎，咋说话？我不害怕冷，但冷把我伤得遍体鳞伤。在一个漆黑的夜，
我感觉我自己变成另外一种方言。你说现在炸锅的不是我们这儿，你知道吗？现在在里面留言的人已经炸锅了。怎么了？很多人不骂你的，你好好唱就好了。大家不要生气，道歉。唱自己的歌，你不是有自己的歌吗？但是那首歌我忘了怎么唱，很久了。对，很正常，很正常，很正常。这是歌的考核阶段，歌的考核阶段，不可以下一个。武汉人民支持你。大家想说什么都可以多发弹幕进来，多发弹幕进来，我都帮你们转达。口音对吗？你给自己的武汉刚刚说的武汉话打多少分？是一百分吗？一百分啊！哇，真的是这么自信，我害臊你了。对啊，怎么了？可以啊，有什么意见吗？有什么意见你们可以写在评论里，我并不改。我就先放过你二位好不好？先放过二位，我们下面会有一个特别精彩的片段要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把这段片段播起来好吧？扣牙吃书哇，这段是第几集啊？我总不能永远这样会完蛋，这应该还没有播到，这还没播，这段还没播，就大家不知道，还是我自己的心里对吧？那你现在自己为我们挑一下吧。哦，原来是这个意思啊。不是他，因为我们这个是有配音嘛。其实当时在现场那个感觉有一点点不一样了。嗯，不一样，就我们拍。但他主要，但其实主要还是给我挖坑了，知道。这样我们一点点来吧，因为之前我们播的很多片段都是大家看过了嘛，这一段其实大家还不知道，嗯，还没看过，能稍微剧透一点，为什么在什么情况下大约发生这样？但是拿捏好那个度啊。其实当时方学经历了很多啊。嗯，对。就别说的太详细，因为后面还有，因为大家还没播到嘛，还有人没看到嘛。对，那我就说几个字吧，嗯，反正挺感动的。没有，他当时其实万念俱灰了有点，对，万念俱灰了。他及时出现，然后你知道未来这样的人做这样的事儿，其实是很有冲击力的。对对对对对，这个是大家能感受到的。但具体事项我就先别说了，因为大家毕竟还没看到，咱们就不剧透了，因为大家都等着往下面看了，好不好？这一段舞学了多久？这一段舞没学多久吧，感觉学了可能十分钟左右。十分钟就可以搞定吗？现在还能记起来？那是我这感觉是一半是老师教的，然后老师教的我如果没背下来，我就自己编了。哇，这么可以啊？没有，因为不是，这很简单，就扣牙齿书没背完回家。好好，不能让他们看了。哦，对，给大家看看吧，这段没什么吧？你刚刚不是说不能看吗？不，我说不能看是剧情里面是什么样子。可以。但是这一段我觉得可以给大家来展示展示，好不好？可以吧。太难为杨志了，但是还能还原一下当时的状态吗？抠牙齿，书没背完回家，人人多少都有些坏习惯。今天这样明天一样怎么办？我总不能永远这样会完蛋。下定决心把缺点打倒，不怕跌倒，信心最重要。我们总是这应该是这样吧，噔噔噔噔噔，小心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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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就忘了大概是。但是已经很好了，你还能记住，然后还能唱跳得这么完整。大家都说来一个来一个，都想好看，都好想看，好想带回家。刚刚是姚石的，你在这儿休息呢？咱们一起来宣传的。不是，我是想到当时的感觉了。怎么了？因为当时，那到底能讲啥？不能讲。就是我想，就是你不能说讲太多剧情。你就说你当时，当时就是这个人，别说这个人物。因为是在我最失落的时候，他出现了，然后就是一个反差。他平时是一个很高冷，你看很高的男孩，他根本不会跳这么可爱的，我就那个冲击力是很大的。然后他及时出现，然后那个一个很破的小旅馆，整个走廊上非常安静，只有他一个人。然后他唱的时候还有回声，就非常的感动。因为我觉得生活中很难遇到这样的事情吧，就是一个男生为你做，我觉得他给你买什么东西啊，这些都没有什么，但是他为你做这个事情，反正我是觉得不太，生活中很难出现，所以我很感动。如果生活中真的出现了，你会？看我喜不喜欢那个人吧。对，我是觉得像你刚刚说的，这些里面有一句话，我不知道你们注意注意，我觉得特别感动。他说：“我只给你看。”然后我又是，大家知道这个，我是平时是个什么样子，就是那种我笑都不笑的，我现在就给你看，而且跳这么傻的舞，就我觉得是个女孩应该都会，都会中招了，对吧？
而且你现在跟刚刚姚石的那一段那种活泼的感觉跟里面可能还不太一样，对不对？因为那个里面的时候其实面部基本上没有表情的在跳的，其实他是因为他其实他做这样的事情他自己是不太习惯的，而且他那个是十几年前学了舞蹈，然后他本身是一个那样的人，所以他做起来是不自然的。但这些不自然的扭捏其实在方学眼里看来是就是很可爱然后很不可思议的。对，这是男生给女生跳，如果女生给男生跳呢也会很感动。婷婷，你要不要试试？我可以啊，你带着我带着来一次吧，对不对？试试，万一女生抠牙齿。好，你要不啊这样好，抠牙齿。像面对面吧。好。抠牙齿，书没背完回家。人人多少都有些坏习惯。今天这样，明天一样，怎么办？我总不能永远这样，会完蛋。下定决心把缺点打倒，不怕跌倒，信心最重要，我们总是这样长大。大概就到这儿，就这样比你完了，这首歌听着很开心。对，婷婷跟你说啊，以后千万别给男生跳舞。好，没有没有，可爱是很可爱的，相当可爱的。但是我觉得就像我们说的一样，虽然这段剧情我们没法给大家透露，但是一个那么酷的男生在那样的一个状态下跟你说我就跳给你一个人看，那个感动相当大。所以说各位如果还没，因为这段还没播嘛，如果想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也没办法跟大家说，所以说一定要继续追我们剧追下去啊。因为刚刚跟大家是一起度过了将近一个小时时间，然后也陪大家一起去看了很多我们这个特别精彩的片段。下面这个时间我觉得二位可不可以用特别简短的语言来跟大家来安利一下我们这个特别好看的这个放学别走。你先。希望大家不要错过让你们觉得心头一暖的这个机会，放学别走是一部有温暖是一部有温度的剧，希望你们喜欢。希望大家，希望许愿啊，我不能许愿，我每次许愿老我就不会实现。那不说了，那忘了，呸，过去吧，剪掉剪掉剪掉啊，直播也可以剪掉。就是我们的发心都很简单，就是希望大家看了能高兴，希望更多的人能看了。如果你们喜欢，就是给身边的朋友推荐，因为就是我们很用心的，大家都很用心。是。好，那今天也特别开心，我们这个李婷婷还有姚池能够来到我们整个直播间里面跟大家一起度过一个小时时间，然后也做了很多很好玩的游戏，也给大家看了我们特别精彩片段。其实最重要的是希望所有今天在直播间里面的粉丝可以多多支持我们这部剧，因为毕竟是我们花了精力花了心血，然后希望能给大家呈现一个特别好的一个状态，让大家每次看的时候都会更加的开心。那再次感谢我们的李婷婷还有我们的姚池，希望你们以后发展的越来越好，带来更多更好看的官方话都得说的。但我听进去了。对对，但是这是真心的希望，就是每一次都有不一样的变化，然后带给大家都是让大家感觉到好像跟上一次又不太一样了，这样我觉得可能对你们来说也是更有利处的，对吧？你希望我说我也会努力的。大家都努力嘛，希望你下次那个噼里啪啦跳得更好一点。好的，谢谢各位今天能够跟我们一起陪伴一个小时的时间，多多支持二位以后的戏，多多支持我们的优酷新直播。各位今天到这里就差不多了，要跟大家说再见了拜拜。要不要跳那个噼里啪啦，一二三开始。什么三二一，扣扣扣扣，快速。